是谁燃烛照亮时间设下的迷藏光，置换明暗离场，肆意流淌，看谁站过的地方，崎岖一百空千疮，看眼前最真假相加又何妨，怀揣着执念万顷走向最宽容心肠，掠过随过都空洞的回响，到最后静静心与夕阳仍留在身上，来不及将故事多跌宕，有最急切的